你不会骑自行车？这世界上竟然有人不会骑自行车，绝了，星星！他怎么过不去啊？打一下，对，然后往后倒。我可以这样帮他滑吗？这样。不行，没有人用手蹬的。你脚先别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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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这个这样子就能踢了。一定要把这个这样子，把它踢开。你不该不会推吧？高跟鞋，他怎么过不去啊？牛。对。哎呀，那看让他。